谢谢主持人把最后一个机会给我。是中央广播电视总台央广的记者提问。那现在呢，有很多评论说民营企业在市场的准入以及资金方面依然是面临着不少的压力和问题。那么想请问，在支持民营经济发展的过程当中，比如说降低成本以及改善营商环境方面，我们还会推出什么样的新的举措？谢谢。Thank you. I'm with China National Radio.It is widely believed that in China, private businesses often find it difficult to gain market access and secure financing. Will there be any new measure to lower costs and improve the business environment for private companies? Thank you. 谢谢。民营经济呢，在我国经济构成当中呢，占有非常重要的地位，正在发挥非常重要的作用。民间有一种说法，尽管不太准确，但是也是一种客观的一种反应，那就五六七八九，就是50%民营经济贡献了中国经济50%的税收，贡献了60%左右的 GDP， 贡献了70%左右的技术成果及其转让，贡献了80%的这个就业，还有贡献了90%的企业数量。这个不完全准确，但是它从一个侧面说明民营经济在我国经济发展当中的地位和作用是非常突出的。党中央、国务院历来高度重视民营经济的发展。去年9月、10月，习近平总书记从北到南，在东北一直到广东，先后考察了一大批的民营大型企业、中型企业、小型企业，并且随后在11月2号组织召开了民营企业座谈会，强调要坚定不移的两个毫不动摇，并且要为民营企业解决客观存在的一系列困难矛盾问题。在昨天的政府工作报告当中，李克强总理用很大的篇幅阐述了一系列的政策，包括10大工作任务和举措当中，大部分都涉及到要促进民营企业经济的发展。我们长期在发展改革委工作，我们都有深切的一种体会，就是最近几年，实际上党中央、国务院出台的一系列经济政策措施，主要是要帮助民营企业解决存在的问题、困难、矛盾。所以，对民营企业的这种发展呢，我们是高度重视的。当前它确实存在了一些困难问题，那么下一步呢，为了进一步促进民营经济、民营企业的发展呢，要做的工作很多了，政府工作报告已经全部都大部分都已经列出来。我觉得在从发改委这个角度呢，重点可能要促进三方面的这个工作要完成。一个是大力促进减税降费的落实，这是很重要的。前几年已经每年减税降费都超过了10000亿，规模已经空前了。昨天政府工作报告，李克强总理提出呢，今年的减税降费要超过20000亿元，这在中国经济发展历史上是空前的。所以这项，而且是税收增值税从16降到13，从10降到9，然后保持6，13、9、6，还有其他方面的一些降费措施，一大堆减税降费的措施，这个通过实施呢，将进一步激发市场主体的活力，特别是民营经济的活力。二一个呢，就要进一步的帮助民营企业，特别是中小微企业解决融资难、融资贵的问题。现在采取了一系列的举措，包括我觉得是在两大方面，一个是解决现实的他们积息，就是流动性的问题，这项采取的相关的金融部门采取了一系列的措施。二一个是解决他们叫中长期投资的问题，那么报告当中已经讲到了，要帮助企业解决中长期贷款，这就包括中小微企业在内。第三个呢，我觉得可能还要进一步的营造更好的营商环境，要简化审批，提供优质服务，提供更大的便利，来更好的保护民营经济、民营企业合法的权益，包括自主知识产权，包括
啊，那个他的合法的财产权和其他的相关的权益，促进呢这个民营经济呢能够安心的创业，要简化政府其他方面的一些审批环节、审批事项，能够提供更快、更便捷的、更优质的服务，来使民营经济呢能够更好的发展。总之，我们有信心，也有决心，落实好政府工作报告提出的各项工作任务，进一步促进民营企业、民营经济的发展，汇聚成磅礴的力量，和国有企业和外商投资企业一起，构成中国经济浩浩荡荡的磅礴力量，来实现好今年的各项目标任务，保持中国经济稳中向好的发展趋势。谢谢。谢谢。本场记者会到此结束。